国家音乐厅本地伫拜六要举行线顶音乐会，也因为疫情警戒已经降到2级啊，就决定开放民众入场听音乐会。另外，国家图书馆今仔日嘛重新开放，即马伫门口有显示馆内人数限制288人。我要坐中间的，中间要坐到最后一排嘞。民众入场来买票，因为疫情警戒日一开始降到第2级，国家音乐厅原本拜六的线顶音乐会决定开放卖票，让民众入场来看。即摆开放5成左右的位，500多张的票开卖第2天下晡就敢若剩60几张。这次也会特别加强的，也是人流的这个动线呢，因为通常一场演出演完之后，大家会集中在非常短的时间之内散场。第几排之前的人请往这个门走，第几排之后的人请往那个门走，用这样的方式让大家就是会多一点点的限制，让大家的走路的那个动线跟方向，这次会多做一些的规划跟要求。工作人员替民众服务借册，国家图书馆嘛重新开馆，民众会使来看册、自习。馆内的人数是限制伫咧288人。有设计了这个人流管制的一个电脑的技术的方式，那所以只要进来就可以看到目前在馆的人数有多少人。比如说6个人的位置呢，我们只有2个人坐，那2个人坐中间会有一个塑胶的隔膜。那如果4个人的座位呢，我们就1个人坐。李义勇表示，讨论是顶较无法度维持社交距离的空间，要是维持无开放，这个空间会继续遵循中央的防疫规定，未来才来建议开放。记者郭北坤、郑派文台北报道。